玩游戏做游戏聊科技，今天让我们来做游戏。Hello， 你好，大家好，我是中意时钟的钟飘逸的逸。前些日子，我针对 Console 3的 3D 功能做了些研究，透过 3D Camera 制作了一款简易的第一人称射击游戏。这个过程让我深刻的感受到，使用 C3 开发一款 3D 游戏，真的是一件既快速又简单的事情，让人十分有成就感。有兴趣的伙伴们，您可以参考我先前发布过的影片，下载这款游戏的开发专案，创造出一款专属于你自己的 3D 游戏。对于 C3 3D 功能有了初步了解之后，终于可以实现多年以来我想要创作的游戏主题，一款类似于马里奥赛车的游戏。经过了三个礼拜的努力，终于让我完成了这款 Box Racing。这款游戏的主要角色分别是红色方块、绿色方块以及蓝色方块。玩家可以透过 WSD 进行加速前进、左右转向以及刹车。我分别设计了普通、困难以及专家三个关卡。当玩家取得个别关卡第一名之后，就会在关卡选择中看到奖杯的符号。你也可以透过说明栏内的 URL 连接此游戏，看看你是否可以赢得全部的奖杯。另外，我还在游戏之中设计了一些有趣的小功能，比如说压到草地会减速，压到加速条则会爆冲。在开跑前的倒数阶段，如果你在正确时间点按下加速，则可以在开跑时得到一小段的时间爆冲。剩下的部分也就是不停的拖曳地板以及墙壁进行关卡的设计。这个部分与 2D 俯视赛车游戏基本是相同的，设计效率很高，再次体现了 C3 设计 3D 游戏的便利性。游戏开发中比较有挑战性的设计是如何设计自动奔跑的 AI。 这个部分我替电脑设计了两只眼睛，左眼以及右眼，并且设定了距离以及角度。当 AI 左眼碰到草地或者是墙壁时，它会尝试往右转，当右眼碰到的时候则是会尝试往左转。由于我没有设计刹车，所以 AI 很偶尔还是会发生到处乱转的情形。我知道此处并不完美，但是以这样一款 POC 的游戏来说，能有个60分也就万事大吉啦。等之后有空了，我再进行优化即可。第二点， C3 在 3D Camera 模式中并没有支援 2D HUD， 也就是使用者界面的设计模组。这个部分我采用了 3D Shape， 将界面贴在正左方，并且持续更新它的角度以及位置，永远保持在玩家的视野面前，一定程度上也可以解决没有使用者界面它的视角问题。透过这个方式，让玩家可以看到倒数时的号志，及时的地图奔跑圈数资讯，一整个就是很酷炫。不过缺点就是当玩家在快速旋转的时候，会发生使用者界面抖动的问题。这个部分官方似乎还没有比较完善的功能模组可以解决，现阶段也就只能这样解决了。非战之罪这里我也就先不深入研究如何完善它咯。第三个困难点，如何计算当下奔跑的名次呢？这里我是透过一大堆的 checkpoint， 当玩家触碰的时候会累计他触碰的次数，然后观看不同角色的进度条来判别名次前后。 checkpoint 的密集度有它的限制，所以难免会发生名次前后相同的问题。我相信这个部分后续我应该可以透过 UI 的呈现方式来让玩家比较感受不到这些不合理的状况。最后一点， C3 3D 工具的不稳定性，重新读取关卡的时候确实会发生例外中断的问题，这个部分在工程模式中总会发生，你可以看到上百上千个例外都会被抛出来。由于只是产生例外，所以在一般进行游戏的时候并不会有太大的问题，顶多就只是我的使用者界面元件晚点出现罢了。但是当我在使用 debug 模式时，则会导致游戏整个宕掉，而无法进行变数的确认，在开发上会大大影响我的效率。会有这样的问题，应该就是 C3 3D 功能尚未完善的小 bug。 以目前这个阶段，大概也就只能等 C3 后续的改版才能得到更好的解决咯。好的，以上就是我花了不少时间开发的赛车游戏 Box Racing， 画面看起来还不错吧。老实说，其实我是避开了几个不能或者是说不容易设计的功能，这主要还是来自于 C3 3D 的功能当下模组尚未健全。如同在上一支影片我提到的， C3 的 3D 功能目前仍旧处于实验阶段，实际操作过后你就会发现它的功能其实仍旧有不小的限制性。所以说，我希望透过这支影片来分享我个人的经验，让你在进行 C3 3D 游戏设计时，先行避免掉一些不必要的设计以及想法，以免你走一大段冤枉路。以下就让我列举几个 C3 目前不支援或者是设计不易的 3D 功能。第一点，没有 Z 轴的重力。 Z 轴的重力目前在预设套件中是不支援的，你或许可以透过复杂的程式来完成这件事情，如同官方提供的 3D 案例中， 3D 平台跳跃已经完成了这个需求。在这个案例中，它主要是透过
当 Z 轴高度为多少时，判别方块 Z 轴以及方块高度进行是否向下坠落的判定。但是由于它是透过程式去硬刻出来的，而非预设功能，透过这种方式开发出来的游戏仍旧存在着不稳定性的隐忧，所以以我个人看法来说，非常不推荐你去设计有这样元素的游戏。现阶段如果要透过 C3 设计 3D 游戏，我还是会建议伙伴们将操作的角色锁死在某个 Z 轴高度，执行的时候会比较稳定。第二点， Z 轴的碰撞判定，这个议题其实是承接第一点，在 C3 官方也有明确的指出，所有的碰撞其实都还是回归到 2D 平面。换句话说， 3D 物体在世界中并不存在 Z 轴的碰撞，而是将全部投影到 2D 平面上进行碰撞判定。所以说，当你的 3D 角色坐落在 3D 世界中，如果说射出子弹，纵然可以透过自行开发的程式计算出 Z 轴，还有这个子弹它的即时飞行高度，但是当你的子弹碰撞到 3D shape 的当下，其实仍旧要计算物件之间的高度以及碰撞范围。简言之，就是你可以设计出一款早期毁灭公爵的 FPS 游戏，所有射出的子弹其实都是坐落在同一个平面之上，但是你却无法透过预设的官方模组设计出一款类似三角洲部队那种子弹有 Z 轴高度的 FPS 游戏。第三点， 3D Camera 导致 HUD 设计不易，这边的 HUD 就是指使用者界面。虽然说透过 3D Camera 可以引导玩家沉浸至 3D 世界之中，但是整个系统内仅能指定这一个视角，不能开发多个子画面视角，这也就导致使用者界面不容易设计。基本上我们在游戏中看到的世界是 3D 的，但是在版面上却是以 2D 的形式呈现 HUD。 过去在设计 2D 游戏里，可以透过多层的 layer 指定 score rate 以及 parallax 来达成 HUD 的设计目的，但是透过 C3 的 3D camera 则无法使用这个概念来设计使用者界面。如同先前我提到过的，在这款游戏中我透过了一些迂回的手段来达成设计 HUD 的目的，但是哪怕玩家不在乎 HUD 有时会严重抖动，这仍旧存在了另外一个麻烦的问题，那就是在手持设备上，玩家恐怕是无法顺利的触碰到这些按钮。所以目前如果你要拿来开发 3D 手机游戏，恐怕输入界面就只剩下陀螺仪了。第四点， C3 的开发软体在 Z 轴 UI 操作不易。事实上 C3 在这个部分远不如 Unity 那样便于开发者在 3D 世界中旋转切换观看角度。在 C3 之中，当你想要观看 3D shape 的摆放位置，经常都必须在执行阶段你才可以真正的看到你所设计的 3D 世界到底长什么样子。不过话说回来，这样的 IDE 设计确实也保持了 C3 原本的容易编辑性。第五点，汇入你想要的 3D 多边形的模型。目前预设并不支援汇入 3D 多边形模型物件，官方只支援正方形、三角形、金字塔这些对角切割的 3D 模型。当然你可以透过一些 C3 的 plugin 来解决这个问题，但是以我个人而言，不是透过官方支援的功能它就存在着异动的可能性，这会导致你后续要调整游戏专案的时候产生一些开发的风险，这点是我极力避免。不过说实在的，你仍旧可以透过正方形、正立方体去设计出一些有趣的游戏，好比说像麦块，它不就是透过正立方体来吸引了无数玩家去游玩。工具虽然有其限制性，但是关键仍旧在于你的创意以及游戏性，对吧？好啦，以上就是如何透过 Control 3 3D 制作一款类似于马里奥赛车的 3D 赛车游戏。我知道我已经好一阵子没有发影片了，那正是因为开发这款游戏前前后后花了我三个礼拜，完成之后又赶紧制作这部影片，着实投入了不少时间。除了要制作游戏以外，还要拍摄影片，这一切真的不太容易。如果你喜欢这一支影片，还请多多支持，按赞、订阅、加分享。另外，这阵子我的频道订阅人数终于超过100人了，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的支持。之后我会更加努力制作更多的影片，如果你有什么想要看的主题、内容，推荐我去制作，也可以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非常感谢，我是中意时中的中，飘逸的逸，那就让我们下次再见。2022年新年快乐，希望在这新的一年里面大家一切顺利，万事大吉。最近天气也变冷了，请多多注意身体哦。这边一样工商服务一下，我们家绘师小杨又推出了新的耐贴图，贴图的主题是就是咩的咩咩咩咩新年日常，这是配合2022年新年喜庆所创作的贴图。
有兴趣的人可以扫描画面上的 QR Code 到 Nice Store 上面参观选购。您的支持就是我们夫妻俩创作的原动力，非常感谢你，拜拜。